看看宝宝吃不吃啊，小宝宝。你做的冰糖雪梨你咋不吃呢？你都咳嗽了。哪有冰糖？那是啥呀？就是雪梨啊。雪梨、苹果还有红枣熬的，就是炖了2个小时。让防止他咳嗽点。行，你老咳嗽。对，有点咳嗽。爸爸都没吃上这玩意儿呢。哎呀，插着嘴儿纸呢。喝吧，姑娘。妈呀，挺爱吃呢。喝一口来，喝一口看看。哎呀，不错呀。来喝一口。他喝了吗？喝了。好喝吗？嘿嘿，还挺愿意喝的，多好喝呀，这玩意儿。哼哼，再来一口。喝完你就不咳嗽了。爸爸也想喝。咋的了？这表情？啊？勺儿有点大呀，拿勺有点大。纸别糊黄。你插着嘴儿。哎呀，咱咳嗽也没喝上这玩意儿。剩的你就喝呗，你今天吃不了你喝。捡你的事儿，姑娘。你告诉你爸，你说那都不错的。你说我尽量给你剩点。哎呀，来。你吃这不愿意吃了？这可炖2小时呢，姑娘，你得多吃点。熬2小时了。谁熬的？是你熬的吗？那谁熬的？哎呀，你妈挺厉害呀！快转过去，吃饭了。拿个扇子在那扇。个柴火，那啥的。先劈的柴火。真好喝呀！哎呀，真好喝呀！真幸福啊，小菊花，啥都能吃上。嘿嘿，这个还咳嗽不了呢？是不是喝上妈妈做的什么梨汤，就那啥了？手别上里抓去。立马就好了，不咳嗽了是吧？爸爸和妈妈都咳嗽了。他这功夫没咳嗽呀，他。刚才他不是一个劲儿咳嗽，不像咱们似的一个劲儿咳嗽，他就是有时候咳嗽。咳嗽几声。打电话呢，宝贝。哎呀。